胸闷憋气，肺不好，教你在家改善肺功能。其实在家不花钱就能改善肺功能。对那些经常胸闷、咳嗽、有肺结节或者说慢阻肺、肺气肿的，尤其是爱抽烟的朋友，在家就能试一试。道具很简单，找一个瓶子，可以是矿泉水瓶、饮料瓶，甚至是奶茶杯子，然后呢装上半瓶水，往里吹气。每次吹气呢5秒钟以上，每次锻炼10到20分钟。你甚至可以就是一只手拿着瓶子吹气，另一只手刷短视频，坚持下来，你的肺功能就会得到锻炼。